疫情封锁在家，咱们除了喝酒还能做什么呢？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Go Markets 热门话题，我是 Mike。那么因为昨天呢，我和几个朋友一起喝了不少的酒啊，然后呢，今天的时候呢，就是脑子有点晕晕乎乎，所以呢，趁此机会，咱们今天就来聊聊酒。为什么今天要说到酒呢？那也是因为之前，不管是澳洲的墨尔本还是悉尼，在去年和今年分别是经历了几次不同的封锁，疫情封锁。那么很多时候呢，疫情封锁在家，你又不能出门，有的时候出门只能购物。那么很多人就会在想，这个时候在家，除了种花种草、整理房间以外，我们以普通消费者的心理去想，他们这个时候在家会干什么呢？也许酒在疫情封锁时期，它的消费量会不会大幅提高？那今天我特别做了一些第三方的研究，发现呢，在过去的12个月时间里面，澳大利亚的普通消费者对于酒的总消耗量，或者说人均消耗量，对比疫情之前是整整上涨了50%以上。那么这也就造成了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什么问题呢？对于部分喜欢喝酒的朋友们来说，某些品牌的畅销款经常会买不到货。其实不仅仅是酒了，就像我们说的现在的车也好，甚至于某一台电脑。甚至于某一块手表、某一些衣服，只要是畅销的，目前都面临着缺货。但是今天我们聊的是酒，所以呢，我们就特别来说一说，在澳大利亚，如果酒的销量上涨了，那么哪些公司将会因此而受益？那毕竟呢，我们是证券公司，所以聊来聊去还是离不开股市或者是金融市场。所以在今天说到的与酒有关的公司。咱们就来说一说澳洲最知名的，或者说市场占有量最大的那几家。可能有的朋友不知道，在澳大利亚呢，只要你想去大的地方买酒，都会看到呢一个巨大的人头它的这个中文名呢是叫丹书英文名的完整的公司名字是叫 Dan Murphy 很多朋友呢都把这叫丹大叔。那么在这家澳洲最大的卖酒连锁店中你可以买到全世界各种的酒。但其实，也许大家不知道，这个卖酒的商店，它其实是被澳洲两大超市集团之中的一家，也就是 Woolworths 所拥有的。换句话说呢，澳大利亚人消费的大部分酒它这个巨大的消费量体量来说，很大程度上，它其实受益方却是他们这个卖酒公司的母公司，也就是超市集团。所以说，在澳大利亚呢。虽然我们知道有一些部分的零售小店也卖酒，但实际上以销量和时间或者说是地域广泛来说的话，毫无疑问是比不过那些大型连锁店。那么疫情在家，不论是在去年的时候还是在今年的时候咱们要想，很多普通人本身原本要去雪山，现在去不了了要出国的现在去不了了，买车要等3到5个月买什么东西基本上大件物品它都得等，房子。有可能很多人又买不起，现在房价这么贵，那么下一个他们可以负担得了，又不需要等待很久，因为疫情而意外销量暴涨的，在我看来，酒就是其中代表之一。所以，今天我们做的这个视频，其实并不是说要推荐哪一个公司，或者说要推荐哪一个股票，最重要的呢，是今天我想告诉大家，如果未来半个月或者是一年，澳洲的国门依然无法打开，大部分人依然没有办法出去旅游，出国旅游，汽车依然是要等3到5个月。那我觉得酒的销量还会继续增加，所以我们可以与之关注的就是澳大利亚知名的3家超市集团：Woolworths、Coles 集团，以及另外的独立第三家 IGA 的母公司 Metcash。这3家集团是目前澳洲市场上酒产品销量。最大的3家上市公司之一。好了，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